为贤为德，能服于人，以德服人。尔等敢应战否？蜀将何在？看尔乃插标卖首，关羽在此，尔等受死。燕云张飞在此。啊！观今夜天象，知天下大事，知天意，逆天难。能进能退，乃真正法器。吾乃常山赵子龙也。全军突击！容我三思，且慢。好舒服啊，有汝辅佐甚好。你的牌太多了，接招吧。不是不报，时候未到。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请鞭笞我吧，公瑾。赴汤蹈火，在所不辞。哈哈哈哈，汝等看好了，挣扎吧，在血和暗的深渊里，痛苦吧，在仇与恨的地狱中。请休息吧，你累了，交给你了，你来嘛。牌不是万能的，但是没牌是万万不能的，旧的不去，新的不来。夫君，身体要紧，他好我也好，看我的厉害。哼，宁叫我负天下人，休叫天下人负我。吾号梦中杀人。来人，护驾，魏将何在？下次注意点儿，出来混早晚要还的。天命，哈哈哈哈哈哈！吾乃天命之子，鼠辈竟敢伤我，以彼之道还施彼身，哼，没想到吧？拿来吧，破！谁来与我大战三百回合？也好，罢了，就这样吧。凌波微步，罗袜生尘，体训微服，飘忽若神，仿佛兮若青云之蔽月，飘摇兮若流风之回雪。别紧张，有老夫呢，救人一命胜造七级浮屠，早睡早起方能养生，越老越要补啊。谁能挡我？神挡杀神，佛挡杀佛。夫君，你要替妾身做主啊。失礼了，羡慕吧。哼，先让你尝点甜头。大人有大量，不和你计较。归顺于我，封爵赏地，真命天子，八方拜服。弑君之罪，当诛九族。你这是反了。